这个胖子大肚翩翩，露出8拉屁股蛋子，在街上撒欢的跑着。虽然体重有600多斤呢，但却极为灵敏，一个后空翻还能稳稳站在墙面，把警察都给看傻眼了。为了防止胖子逃脱，男人是举枪便射。毫发无伤的他重新站起，可在别人眼里，这人只是个拿着香蕉的糟老头子。3天前，尼克还是一名普通警察，因不愿再与搭档芭比私吞黄金，在执行任务时被芭比趁乱给突突死了。不久后，本来已经嗝屁朝凉的尼克却突然睁开了眼睛。他站起身来环顾一周，发现周围的一切貌似全都静止了，就好像在爆炸发生的一刹那被人按了暂停键。有些蒙圈的尼克走到外面，随即身体一倾直接就被天空中的巨大漩涡给吸了进去。突然，一股神秘力量瞬间将他拽到了一间办公室。尼克更蒙圈了，因为他看到对面有个女警正喝着青岛。女警说：“这里是冥界警局，鉴于你生前天赋异禀，骨骼惊奇现在给你2个选择：一、接受审判；2、加入我们，去抓捕那些危害人间的死灵。”尼克心合计：我这都已经挂了，咋还让我给你们打工呢？当时就不乐意了。可听到加入后就可以重新回到波士顿见到媳妇儿，这话立马就答应了。下一秒，尼克胸口出现一个印记，滋啦一下把他爽的是不要不要的。跟随女警的脚步，尼克来到了冥界警局波士顿分局。刚到这儿，就看到一个长得跟鹦鹉似的大傻3拳2脚干翻警察，然后一顿嗷嗷乱叫唤把尼克给看蒙圈了。可还没等这玩意闹够呢，砰！被人一枪给崩了。开枪的正是尼克的新搭档老刘头。老刘头一身牛仔装扮，在冥界警局已经干了有200多年了，是一位真正的老同志。随后，尼克跟他来到一个马桶旁，一泼尿的功夫，就再一次回到人间，令这货是感慨万千的。为了跟之前的人生做个了断，老刘头带尼克来到了他的葬礼上。看到妻子可怜巴巴地站在下面，尼克再也控制不住自个儿了，直接穿过人群来到了茱莉亚身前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妻子竟然不认识他了，这是咋回事尼克回去问老刘头，老刘头说，为了方便执行任务，我们的外表和声音都被改变了。尼克好奇地问，那咱俩现在长啥样呢？在别人眼中，老刘头是一位身材火辣的金发大美妞，而尼克则成了个猥琐的秃顶老头。很快，他俩迎来了第一个任务。老刘头顺手买了份印度咖喱饭就带着尼克上楼了。2人敲开房门，出示证件，进入了犯罪嫌疑人的房间。经验丰富的老刘头让尼克盘问，也不管对方承认不承认，就开始咔咔干饭。这嘴也没个把门的，一边吃还一边喷，直接就把对方喷的现原形了。原来这是一只大嘴怪，感觉这玩意儿没啥攻击力，虎了吧唧的尼克拿出手铐就要把他给铐起来。可就在这时出事儿了，大嘴怪拿了盒牛奶刚想跑，却被尼克给铐在一起。这货也真够狠的，直接把胳膊给薅下来了。接着打倒尼克，拿起牛奶，一边跑一边把黄金倒入口中，然后飞身一跃，跳下高楼。T-Y 变成大嘴怪，直接跳下高楼。可很快，这货又爬起来了。这时，老刘头冲了过来，抱起尼克，也跟着跳了下去。原来冥界警察不怕摔，被吓得五了豪风的尼克把气都撒在大嘴怪身上，上去咣咣几棒子，把他肚里的黄金全都打了出来。大嘴怪刚想抢，被老刘头一枪就给崩了。看到手中的黄金，尼克感觉这跟芭比私吞的那一批怎么这么像呢？于是2人先回到警局将黄金上交，接着来到一名线人那儿，想询问一下这些黄金的来历。可不管是锁喉还是扇嘴巴子，都没问出个4、5、6来。尼克只好故意把黄金留给线人，与老刘头在外面一起守株待兔。你还别说，这招是真好使啊！猎物果然上门了，对方不是别人，正是杀死尼克的芭比。2人一路跟踪，发现芭比竟然来到了自己家，尼克立马就慌了，来我家干啥呀？不行，我得看看去。还好芭比并不是来做头发的，只是在茱莉亚的帮助下找到了一包黄金，而这些黄金正是尼克生前私藏的赃物，也是他被芭比枪杀的罪魁祸首。随后芭比来到一栋大楼，将装有黄金的箱子交给了一个胖子。从这胖子牛逼拉轰的劲儿来看，这货明显是个死灵。
尼克和老刘头自然不会惯他毛病，直接用枪顶住下巴，将他带到一间冷冻室，想逼问出那些黄金的用途。可没成想这货不按常理出牌，二话不说就现形了。他撞开尼克抱的箱子，露出半拉屁股蛋子，就开始在大街上狂奔呢。别看他胖，一个后空翻就上了墙，在墙上更是如履平地。老刘头拿出武器，一枪下去，正中他后丘。可这货的力量也是大的出奇，一下就把老刘头给薅飞了。尼克刚想射击，却被一辆失控的跑车狠狠砸中。无处可逃的胖子闯进大楼，钻入电梯井，正好被赶到的尼克给发现了。看到胖子就这么直勾勾地蹦了下来，尼克赶紧打断绳索，电梯飞快上升，载着三人一下冲破楼顶。黄金虽然被抢了回来，但却让胖子给跑了。更要命的是，这次事件在社会上引起了轩然大波，二人也因此被停了职。这时女警突然收到了有关黄金的消息，原来那是一件可以把冥界死灵反向倒回人间的危险神器。这玩意一旦被组装成功，那地球上的人呢全都得嗝屁。老刘头听完呢，当时就不乐意了，这要突噜一下子整回来那么多死灵，我这200多年不白忙活了吗？而且尼克他还有亲人和媳妇呢呀。所以为了阻止这场浩劫，二人决定偷摸行动。老刘头觉得芭比之所以能够掩盖死灵的气息，身上一定有一件神器。尼克立马想起了他那枚形影不离的手链，为了验证这个猜测，他俩闯进芭比家，逼迫他把手链给摘了下来。所有物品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迅速腐败，强大的阴气呀，甚至把房子都给干2半了。随后二人把芭比押回了警局。今天的局子里是异常忙碌，没有人注意到从芭比身上搜出的一件物品已经渐渐起了反应。一时间所有人都动弹不得，只有死灵不受影响。原来这是芭比的一个阴谋，其目的就是为了盗走警局里的所有黄金。很快死灵们冲出警局，堂而皇之的出现在了大庭广众之下。他们将拿到的黄金迅速组装，天空开始出现异象。等尼克他们追出时，死灵已经布置好了防线，火力异常凶猛，一点都不把他们放在眼中。趁着对方武器卡壳，老刘头帅气现身，心合计就算我现在200多岁，迎风淌眼泪尿尿吃脚背的又如何。随着神器组装到尾声，城市中出现了很多漩涡，显然一副末日的景象。但这些都不能阻止尼克二人前进的步伐。他俩一路凶险无比的躲避障碍，冲破封锁线，干掉胖子，终于到了联合大厦楼下。楼顶上，芭比为了激发神器，绑来了尼克的媳妇儿实行血祭。当最后一块零件成功安装，尼克和老刘头也爬上来了，但是却看到了眼前的一幕。尼克愤怒至极，大战一触即发。就在双方激烈交火之时，茱莉亚的血液被注入到了神器之中，人界与冥界之间的通道被一道闪电所连通，空间随即发生逆转，无数死灵向着人界汹涌而来。情况紧急，二人火力全开，消灭大批死灵。老刘头上前想要破坏神器，却发现根本拽不动啊！尼克想救媳妇儿，但也被芭比缠住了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老刘头套出了神器上方的一辆破车，使出吃奶的劲儿啊，终于把他给拉下来了。想把人类灭了，好独占鳖头，不好使，知道不？看到妻子已经是出气多进气少了，尼克非常的悲伤与不舍呀。可接着画面一转，茱莉亚躺在了病床上，原来是女警帮尼克救活了妻子。除此之外，老刘头还给他弄了个新身份。就这么的，小萝莉载着大美妞又一次踏上了征途。电影结束。